好，我是雷子。大家好，我是卷子。这案子没有奈分合了，现在案子表也封村了。俺现在跟着小雷戴着口罩骑着电车出去试试，看俺人火不？给小案子买点奈分去。一件奈分也没了，不能饿着他，没办法，只能出去冒一回险了。戴三层口罩一个人。敞开，看给你买饭去呗。我不需要的，租的嘞。聊一下。就下来吧。不用不用，俺打车都搁这堵着了哈。嗯，俺骑的电车还是能过来。大家看到了没有？过一个村，然后就有一个这么一个关卡在这卡着，只有电车能过去，所有的大车全部过不去。已经到了卖奶粉的地方。锁着门了，小雷。嗯。有事打电话，注意防护，关门了。那咋弄啊？再找找去吧。这已经是第二家了，刚刚那一家也关门了。46票。嗯。有拿出来的没有？看看。已经到。奶粉店了，也找到了箱子喝了这个奶粉，先看一下，问价钱，然后给他卖点。这个质量好，还便宜还实惠。卖点鸟不吃。这不会过敏或者是红屁股吧？过敏红屁股有任何质量问题，我给你包吃包退包换。好。有一点我说，你记住干上瘾。都不容易，你看，我这半夜冒着生命危险来开门，为宝宝哭。我这年了，不用考虑我能给你的那了。我跟你说，俺老公、俺家人都不让我来开门，我那小孩人家没奶喂了，没纸尿裤啥的，还是吵架吵的不得劲。你喝二段了，喝三段了？二段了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是吧，仓库的经销商仓库没给我送过来货。你看，你两桶就三桶够你喝不？不多少人有货？够，三桶。先拿三桶吧。先拿三桶吧。箱子尿不湿和奶粉已经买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准备回家。耶，忘了，买点菜吧。走，家里边没菜了。啊，你走。买了两大兜的菜，上车。走吧，走吧。现在我们已经到家了，小丸子的奶粉，还买了点菜，再买了个玩具。为了孩子，再困难，也不害怕。